喜欢纪念杯谷吗？那么你一定也会对更早之前在2013年就推出的 Fans 有兴趣哦。画风精致可爱的 Fans 是一款以 2D 画面呈现出 3D 空间效果的解谜游戏，气氛营造得非常轻松惬意，让人能休闲无压力地享受解谜的乐趣。生活在二维世界的主角葛麦斯有一天碰见神秘的立方体圆点，从此得知了三维世界的存在。同时维持世界的金色立方体破碎了，并散落到世界各地。为了不让世界崩塌，于是葛麦斯踏上寻找立方体碎片的旅程。游戏的玩法相当简单，就是在山穷水尽疑无路的时候旋转一下视角，利用每个角度所能看到的东西都不一样，以视觉错位的方法想办法抵达立方体碎片的位置，不断地扩展冒险的世界。虽然看似简单，但里面暗藏的谜题却非常复杂，耐玩性也很高，轻松之余却又带着挑战性，喜欢探索解谜的玩家们千万不要错过哦。